随着全球变暖一天天加剧，我们的危机感也在不断加重。如何减少温室气体的排放？处理当前已经超出正常水平的二氧化碳，是所有应对方案的核心。减少温室气体排放，可以从减少工业废气排放、汽车尾气排放等方面入手，而要处理已经存在的温室气体，绿色植物似乎是最直接也最经济的手段。因此，就有人建议大规模植树，让地球上的森林面积增加1倍。但是科学家却指出，这样做会带来的后果是人类难以承受的。森林的作用，在我们的印象里，森林都是和那些象征美好的词语联系在一起的，比如绿色、氧气、阳光、健康、环保等等。一个环境优美的地方，如果没有大片大片的森林树木，那绝对名不副实。这些印象当然都是有理有据的，因为森林对于我们的地球生态确实有着非常重要的作用。首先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它能够生成氧气，这是所有生命存在的基础。如果地球上没有了森林，那么距离生物的灭绝也就不远了。Give 森林制造氧气靠的是光合作用，这也是所有植物的必备技能，它们自己就是通过这个过程来获得可供自身生存的有机物，吸收太阳光的能量和二氧化碳，既得到了自身的营养，也产出了人类需要的氧气，可谓是一举两得。按照科学家的测算，一亩森林每天吸收的二氧化碳相当于一个成年人的体重，而排出的氧气也差不多是这个的重量，可以满足60多个人当天的全部呼吸需求。除此之外，森林还能在很大程度上解决扬尘的问题，不管是自然环境中的沙尘，还是城市环境中的灰尘，只要周围的绿植覆盖率达到一定程度，就可以很好的吸收扬尘，净化空气。这也是为什么在城市道路和公共空间中必须要有绿化带和园林规划的原因之一。另外一个不常被我们意识到的森林的重要价值，就是保护水土，因为它在大多数情况下是看不出来的，只有当某一处山体因为植被破坏出现严重的水土流失，然后因为暴雨发生滑坡或者泥石流之后，我们才能非常直观地感受到森林在这方面的重要作用，而这个作用来源于树木本身和土壤以及其中的水分之间的关系。当树木扎根于某一片土壤当中之后，它的根系会为了寻找水源而不断向四周和深处延伸，在这个过程中，泥土就会被繁杂交错的根系牵扯住，牢牢的被锁定在一个地方，不管再大的暴雨也很难把它们带走，这也就是起到了所谓的水土保护作用。但是相反，没有了这些根系，土壤就会像抓不到浮木的人一样，迅速被急流卷走，原本肥沃的土地就会变成光秃秃一片。另外，森林还参与了大气循环，增加降水，茂密的叶片也可以帮助降低噪音等等。森林倍增之后，这样看起来，森林的好是毋庸置疑的了。那么科学家为什么又说增加1倍面积的森林会带来无法承受的结果呢？乍一看，增加1倍面积的森林就意味着上面提到的这些好处都能增加1倍，但是事实究竟如何呢？我们就来仔细分析一下。首先，森林的增加是需要消耗占地面积的，增加1倍数量的树木听起来好像不是什么事儿，但是要知道，目前世界上适合种植树木的土地其实是非常有限的，除去那些本身气候条件就不符合的，我们要想种这么多树，就是必要压缩人类自己的生存空间。随着社会经济的发展，扩张是必然趋势，哪里还有多余的份额用来压缩呢？其次，我们说森林可以制造供给人类呼吸的氧气，如果它的面积扩张1倍，那么相应的氧气的产量也会增长1倍。你可能会说，这难道不是一件好事吗？氧气更多，空气质量也就更好了。但事实是，一个更严峻的问题会随之产生，那就是我们的气压环境会发生巨大的改变，因为氧气增多，空气中的分子密度增大，地面的压强就相应增大，这对于人类来说是非常危险的信号，因为人体本身能够承受的压强是有限的，当外部环境和身体内部达到平衡的时候，
人体才能正常运转。而如果外部压强突然增大，我们的内脏和组织就会受到挤压，无法运转。此时能够存活下来的，只有体型更大、抗压能力更强的生命体，更多的物种将会就此被淘汰。若干年后，地球上如果还有生命，那应该都是各种巨型生物了。此外，森林面积增加，还会很快的解决掉空气中的二氧化碳，带来的结果就是全球变暖问题被解决。但是别高兴得太早，因为增加的是整整1倍的面积，所以它需要的二氧化碳不仅仅是超量的部分。当近地面的二氧化碳被用光之后，森林就会开始消耗大气层中的二氧化碳，最后导致的问题也是灾难性的，因为地球失去了它的保暖层，无法再留住自身的热量。不久后，整个世界将陷入可怕的寒冬。所以说，森林的过度增加给人类带来的不一定就是好事。正所谓过犹不及，正是这个意思。一种事物不管有多好，都要保持在适量的范围内，否则可能会带来截然相反的后果。